洗衣店内，一名穿着黑仔裙、黑丝袜的女子，整个人钻进去滚筒内，右脚还翘起来，以为是衣服卡在最深处，手不够长，勾不到，没想到。镜头拉远一点，原来后方有好几名摄影师拿着单眼相机，找出最佳角度拍摄。不论是趴在洗衣机里，还是在洗衣机前，女子摆出各种 pose， 要让摄影师捕捉。一行人拍摄完，还在骑楼下仔细讨论。当时这名外拍模特以是借用这种自助洗衣店的场地来进行拍摄，没想到女子整个上半身是进到洗衣桶里面，甚至下半身还是悬挂在外面的。店家事后发现，气得发文提醒，就怕女子这样的行为可能会造成机器损坏。事发就在台北万华一间自助洗衣店，店家调阅监视器，发现店门口聚集不少人。回放才发现，原来是拍摄团队来借用场地。虽然没有事先告知，店家也很欢迎拍照，但女子爬进去洗衣机的行为已经造成店家困扰。大家的卫生衣物也有可能在这里盥洗，真的不太好。我不知道他在干嘛，我应该就不敢用了吧。如果爬到洗衣机或烘衣机里面，造成的机器的毁损，有可能会构成刑法上的毁损罪。店家表示，若是机器有任何损坏，不排除提告走法律途径。毕竟洗衣、烘衣设备、生财工具，外拍团队这样的行为已经引发议论。三选正常徐尚云台北仓报道。